再厉害的感冒，别再乱买药，家里备好这2种常用药就够了。不管你感冒多久了，这条视频都要认真听，错过了可能就难再刷到了。大家好，我是王康医生。现在不少新药的说明书都太复杂了，老百姓看着犯难。今天我就用大白话给大家讲清楚，哪怕只有1个人点赞，我也会坚持分享更多健康知识。其实感冒不用一上来就吃消炎药、退烧药，药不对症的话，不仅好得慢，还浪费钱。记住，这2种药就够用了。1. 停贝，它能应对10几种咳嗽，不管是甲流后咳嗽不停，总感觉有痰卡在喉咙里，还是慢性支气管炎、支气管哮喘引起的长期咳嗽，都能用它清肺化痰、止咳平喘。2. 布洛芬，像流感、感冒导致的发烧、头晕、肌肉酸痛等问题，可以用它来解热、镇痛。这些您都记住了吗？